好，回到新闻现场，观众朋友呢，要为您来插播一则最新的地震消息。今天稍早就在刚刚傍晚的5:46呢，就发生了瑞士规模5.6的地震。那震央是位在台东县政府东偏北方的46.6公里。那最大的震度是出现在台东县的成功镇，是达到了5级。而根据中央气象局最新资讯，地震的震央是位于东南海域附近，瑞士规模5.6，地震深度是有13.9公里。台东成功最大震度有5级，台东市跟花莲富里最大震度则是4级。后续如果会有任何的这个因为地震所引起的灾害的最新消息，原市都会将您的为您持续的来掌握。